黄帝内经中呀有这样一句话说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非独肺呀。那么这就是咱们中医的什么呀一个整体观念，也就是说治疗咳嗽呀，光从肺来治疗可能就不太准确了。不管是新咳嗽还是旧咳嗽，光从肺治，那么都有偏颇。那么咳嗽呢，主要责之于肺。实际上是跟其他脏腑都是有关系的。你比如说脾，跟脾的关系呢，脾足太阴脾经，肺叫手太阴经，那么都是太阴经的，往往脾虚生湿。那么这是常见的一个病机，肺也是太阴呢，那么这个湿邪啊就会影响到肺，因为同名经是相互影响的，那么这时候肺就会被湿化，所以这个时候治肺呀，治咳嗽的时候就不能光治肺了。现在很多人说咳嗽了，吃点止咳药好了，药一停啊就开始咳嗽了，根本原因可能就是没有找准病因，从根儿上来进行治疗。